一次采访，萧敬腾说，我20岁的时候就想娶她了，16年后终于如愿以偿。听到这话，大他14岁的林友惠感动到落泪。10月13日这天终于圆满了。51岁的他佩戴着他美的价值千万的13.33克拉大钻戒，与37岁的他举行了600人的盛大婚礼。13.33钻戒寓意是一生爱你除不尽，真的有钱又有心啊。新郎新娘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，很美好。照片上真的被新娘的笑容打动到了，眉眼笑得弯弯的，发自内心的笑极甜蜜极美，作为路人都能感受到她的喜悦。而这份满满的幸福无疑就是她身边的新郎给的，新郎脸上也同样写满幸福。有经济基础的爱情才牢固，新娘虽51岁了，可状态相当好，看起来与新郎同龄。娱乐圈许多有头有脸的人都来参加了，不仅婚礼上热闹，网上也非常热闹，许多网友在线祝福，也有不少网友质疑评论年龄问题、生育问题。林友惠漂亮有气质，更重要的是很有才华。从萧敬腾19岁时就在他身边，事业上给了他巨大的帮助，生活上也照顾得无微不至。而萧敬腾从19岁时就开始爱慕他，两个人不论是事业上还是生活上早就融入了一体，把彼此的存在当成了一种习惯。年龄来讲当然不是问题，毕竟他们当初认识的时候年龄差距一直都在，并非突然拉开的，深厚的感情基础在，年龄就不值一提了。关于生育方面，生或是不生，他们必定早就做好打算了，也有可能像有些网友说的，他们早就有了也不一定。总之他们自己合适，处得舒服才是最重要的。他们是双向奔赴，幸福满满。作为普通人，婚姻中有经济基础，有感情基础，二者同等重要，幸福就少不了。